就是古庙路，看看什么活动。然后今天算特别热闹吗？就这么热闹，不是现在才这么热闹。是古庙市场，现在进去那个车龙作品。
朋友们，谢谢。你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中华民国心肾关怀协会，我们在帮助三地区的小朋友。接受的爱心平台，助力更多的朋友们来参与。本年上去，拿自己的金箔。来过来，黄花千千，你过来，你不要乱跑，你不要乱跑。
胸口。过年没人管，垃圾堆满山。
可能要买那个007，还有006，我再拿走。嗯，还有剩下003，可能007跟006，应该没什么奖。这个阿姨本来买的那一张是我想要买的006，那不知道他现在会不会中大奖，我要看看他的反应。本来是想要买的，但是因为觉得应该都会蛮眷顾人的，所以心地善良的人吗？这个脸上，我因为他的钱，就是每本大奖分布都分很平均，所以就算你直接买10张或者一本，也不见得。他刚刚用的是刚刚把阿伯肉吃掉的那一张，要么这两张都没中，要么这两张都有中。
很奇怪。其实我也不知道，搬上去啊，你别走了，走过来这样。搬上去。